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曹哥说电影。今天我们来讲一部经典科幻喜剧《傻瓜大闹科学城》，讲的是主角狗蛋穿越到200年后遇到的一连串哭笑不得的故事。故事发生在200年之后，当时几个科学家刚刚唤醒了主角狗蛋，他因为休眠了200多年，神志不清楚，身体也不协调，显得傻呆呆的。过了一阵子之后，狗蛋冷静了不少，科学家们告诉他，世界已经天翻地覆了，现在人民都被一个集权大统治统领着，很多人都不服，就组成了一支反抗军，他们几个科学家就是其中的一员。实际上他们之所以唤醒狗蛋，就是因为想找个人打入统治者的内部，但是如今每个公民都被收集指纹并录了音，只有来自过去的狗蛋的身份是一片空白，是当间谍的最佳人选。顺便一提，在未来唤醒冷冻人可是重罪，而且按照法律，被唤醒人也必须洗掉全部记忆。几个人谈话期间，一群红衣警察就捕捉到狗蛋复活的消息，赶来逮捕了所有科学家。这时狗蛋展开了一波神操作，竟然用竹蜻蜓躲过了警察大队的追杀，但是仍然有一小撮警察死追着不放，他只好随便找了一个货车钻了进去。这个车厢里装的全都是卖给有钱人的管家机器人，狗蛋就拿了一些零件乔装打扮，试图混入其中，那这么简陋的伪装结果是可想而知的，但是居然没有被识破。紧接着狗蛋被当作真正的管家机器人送进了女主角翠花的家里，没过多久翠花家就举办了一场聚会，狗蛋负责主持家务，结果自然是洋相百出。这里面有一处地方很好玩，就是聚会时所有人都要轮流把玩一个肥宅快乐球，只要一直盘它就能一直嗨，狗蛋从来没有玩过这东西，结果大家都离开了，他却还在原地嗨，场面有点尴尬。这一天胡闹下来，翠花越发怀疑狗蛋是个人工智障，便把他送回工厂维修，顺便还嘱咐工程师一定要给他换个颜值高点的脑袋。工程师答应了，说完就暴力扭下了其他机器人的脑袋。狗蛋看到这场面后可是被吓坏了，尴尬而不失礼貌地逃跑了。接下来他找到翠花，说自己其实来自古代，被警察通缉了，需要帮助，可翠花并不相信他，狗蛋只好把翠花绑架到一处偏僻森林里。这下他总算老实点了，可总说肚子饿，狗蛋只好去给他找吃的。这个时候他才发现未来的水果原来如此巨大，一个香蕉都比自己还高。这时候一个工作人员看见狗蛋在偷东西，过来阻止，结果狗蛋一草莓把他打昏之后夺路而逃，临走时还遇到了一种无比巨大的母鸡，看来他就是这个农场食物链的顶层，好在母鸡并没有攻击他。于是当晚狗蛋和翠花一起享用了这些巨大的水果。第二天两人随便找到一个陌生家庭，想从那里借一台车，但是翠花却趁着这个机会偷偷报了警，为了到时好抓铁蛋，他还特意骗他穿上充气太空服。很快红衣警察们集体赶到，翠花趁机给铁蛋的太空服充满了气，让他没法逃跑。没想到警察们赶到后第一件事竟然是抓住翠花，要洗掉他的记忆，理由是他和狗蛋走得太近。最后还是狗蛋救了翠花，两个人把太空服当成潜艇，从湖里逃出一条生路，也正是从此两人产生了感情。接下来两个人找到了一个废弃的住所，在这里过着打情骂俏的日子。这两个人是想开车的，可惜打了好久的火却一直不肯启动。这个时候红衣警察们一路追踪过来，狗蛋急忙让翠花藏了起来，而自己乖乖被抓了。从此狗蛋被官方注入了新的记忆，开启了新的人生，无聊的时候就搓搓肥宅快乐球，生活还算安逸。而翠花在躲过追捕之后一直像野人一样在荒野流浪，直到他偶遇并加入了反抗军。一段时间之后，翠花就带着一群反抗军成员强行闯入了狗蛋的生活，抓走了他，并且想唤醒他的记忆。具体的方法是通过情景模拟重现狗蛋之前遭受的最大痛苦，结束之后狗蛋的记忆重新苏醒，想起了对翠花的感情。从这天起狗蛋也成为了反抗军的一员，首领给他们布置了一个任务，就是假装医生混入官方内部。没想到这两个人才刚混进去就接触到一个重大机密，原来大统领前阵子遭受到了可怕的爆炸袭击，整个人被炸成了渣渣，只剩一个鼻子完好无损，现在官方就准备靠着鼻子里的细胞克隆一个完整的大统领出来，具体的操作正是交给狗蛋所在的这个医院完成，这可是除掉大统领的好机会。狗蛋和翠花一起溜进实验室进行了一番尬翻天机的表演，准备把大统领的鼻子藏在口罩里带出去，但是这怎么能逃得过其他医生的眼睛，于是狗蛋二人又开始了一阵猫和老鼠一样的疯狂逃亡，最终他们把大统领的鼻子扔到压路机底下摧毁，胜利完成了任务。可是大获全胜后狗蛋却并不开心，原来他很明白当反抗军首领掌权后势必会变成下一个大统领，什么也不会改变。
接下来的长谈之中，狗蛋表示自己非但不相信政治，还不相信科学，也不相信上帝。翠花很好奇，便问狗蛋到底相信什么。他回答，爱和死亡，这两样东西是一生一遇的。就这样，电影在两个人的甜蜜之中结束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别忘了给曹哥点赞。